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回来买一字。咱定来讲牛郎有宝，就是好家己有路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字，就是牛塔嫩牛牛第七条。塔牛这是塔白音，牛就是谦体意思。那是互相谦体，咱讲是小牛；互相客气来礼牛，咱讲是牛宝；买单讲是牛手。这个、牛手过去冇请人手洗牙关，手下留情的意思。另外个威牛和人，咱讲是牛威。这个文音读作用，像讲不动产过户，或者是动产过户别人，咱讲是用多。带大家做回来小解这两个词，头一个就是用多。古早用多解释讲是甲不动产过户给人，现代无论敢有代价，甲动产或者是不动产过户别人，咱拢讲是用多。第二个词读作牛手，会当讲是牛波，卖当讲是叫人手下留情、手洗牙关的意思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因总讲啊，老一代南山地根本就无多起厝，在地政府希望后代会当牛手，甲土地用到予政府来做路，会提供补偿办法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作牛，这是白音；另外母音读作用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